这个男人被冷冻了20年，最近才被解冻，一出门因为天气过热就昏倒，送医了。医院里的医生急忙检查他的各项生理指标，血压、脉搏、呼吸都正常，但体温却低至31.5度，这让医生和护士都很头疼。他们第一次见到这么低的体温。就在这时，东灿突然醒了。他醒来后首要的事就是想继续拍摄，因为他记得只过去了24小时。话还没说完，他又晕了过去。护士们赶紧更换设备，继续测他的体温，测出的结果依旧是31.5度。东灿又一次醒来，他让医生给节目的副导演贤基打电话。接通电话后，东灿抢过手机开始质问，为什么自己会突然被撤出？之前不是说好要时刻拍摄的吗？他要求副导演马上来医院接他。这时3个人闯进了病房，这3个人是东灿的妈妈、弟弟和妹妹，但一看到仍是20年前的东灿，他们全都惊讶地张大了嘴巴。东灿大喊一声爸爸，但他不知道面前这个长得像爸爸的是他弟弟。家人们被吓得直接晕倒了，医院顿时一片混乱。醒来的东灿面对一夜间都变老的亲人，他感到非常困惑。他冲出了病房，发现现在竟是2019年，这让他感到害怕，难以置信。东灿在1999年是一位杰出的综艺节目制作人。当他看到一个关于冷冻实验的视频，一只被冷冻的海豚竟然恢复了活动，他决定将这项前沿研究展现给大众。于是他提出了一个新节目，人体24小时冷冻，并打算亲自参与。身边的人都强烈反对这个节目，尤其是他的女朋友。但马东灿告诉他，这是他的梦想，他想要追随自己的心。最终女友被他的坚持和理想打动，勉强同意了东灿亲自参与这次实验。东灿也借此机会向女友求婚。为了增加可信度，明确这不是炒作，决定再邀请一名女性参与。因此这次醒来的不仅仅是他一人。这位女士为了500万参与了人体24小时冷冻实验，结果意外的被冷冻了20年。她醒来后摇摇晃晃地回到自己家，发现家中一无所有，这种干净程度连贼也做不到。美兰满脸不敢置信地走了出来，邻居告诉她这里已经许久无人居住。美兰以为是因为交不起房租被赶了出去，她拿起手机想打电话，却发现手机已经关机，带着手机去了维修店。店员告诉她这手机太旧了，无法修理。无奈之下，美兰只好去了警局，向警察询问家人的联系方式，但美兰一时想不起来。警察建议她拿出身份证来调查，她掏出的却都是一些旧物件。警察接过身份证看了一眼，惊讶之后立刻开始查询，最终找到了美兰母亲的电话，但电话一直无人接听，等了很久也没有人回电。美兰只好失望地离开。她来到了自己曾经的大学，这时她才注意到世界已经彻底改变，手机变得又大又薄，自行车也变成了电动车，笔记本由纸质变为电子设备。抬头一看，看到横幅上写着现在是2019年，美兰难以相信自己竟然睡了整整20年。20年前，美兰还是一名中文系的大学生，为了减轻家庭负担，并为智障弟弟筹集治疗费用，她加入了东灿所在的综艺团队，成为一名兼职实验员，为节目做各种实验。美兰勇敢且敢于尝试，她总是第一个参与每次实验。正是这种勇气，让正在寻找女性参与者的东灿立即注意到了她。最初，美兰对这个荒谬的实验不屑一顾，甚至认为东灿已经疯了。听说助理导演愿意给他500万，她立刻眼睛一亮。但她清醒地意识到，这个实验极其危险，可能会一直在冷冻舱中沉睡，因此她并没有立刻答应。但对那500万仍然难以割舍，她便和朋友一起去找了算命师。算命师对她说，这将是她的一次大好机会，不要错过。算命师还告诉她，20年后她将遇到生命中的贵人，届时她将大有作为，但在此之前会感到非常寒冷。这时东灿再次来找她，他说这个实验能帮助一些病人，现在无法治愈的疾病将来可能就能治好。这让美兰想起了自己的弟弟。美兰最终决定参加这个实验。她被冷冻了整整20年，解冻后她发现世界已大不相同。她去店里想买张国荣的专辑，询问店员是否有张国荣的新专辑。店员告诉她，张国荣已经去世16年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美兰感觉天都塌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她坐在公园的长椅上，一位女士推着婴儿车经过，她惊讶地发现车里不是小孩，而是一条狗。社会已经变得这么不一样了吗？坐公交车时，美兰看到大家都用臀部轻轻一碰，卡就会响一声。美兰心里想，这也太先进了吧，但她尝试了几次都没有任何反应，只能尴尬地投币。坐下来后，她拿出录音机插入磁带，旁边的年轻人看得目瞪口呆，他们可能觉得她有点古怪，现在还有人用这种古董吗？但美兰并不在意，她听着张国荣的歌，感觉一切都很不真实。现在她的家人也通过警方找到了她，看到昨天还是孩子的弟弟，现在已经长成了成年人，看到父母的头发都已斑白，他们变得这么老了。翻开弟弟的日记，发现里面记录着他对他的深深思念。美兰感到非常难过，她错过了弟弟长的全部。第二天，她去电视台要求一个说法，原本只是1天，结果变成了20年。助理看到美兰怒气冲冲的样子，感到非常害怕。他们为了保住工作，隐瞒了冷冻试验及他的失踪消息。现在他肥头大耳的样子，让美兰根本认不出来。他冲上前给了马东一巴掌，这让所有人都感到非常惊讶。东灿只好把他拉进办公室，美兰在里面继续抱怨。东灿也忍不住了，自己不也一样？他自己醒来也已经是52岁。于是两人坐下来对面哭泣。
美兰叫他别走，他似乎还记得和社长签过保证书，找到协议后再次约他们见面，约定时间到了，美兰准时出现。他毫不客气地坐下，拿出当年的冷冻试验保证书。领导一脸难堪，对此事表达遗憾和向美兰深表歉意，但美兰不接受这种说法。他随即拿出计算器，当着大家的面开始计算。听到700亿的赔偿数字时，领导被吓得脸色大变，这数字大到连卖掉电视台都不够，最后只能重新回去商议解决方案。女子冷冻20年后复苏，她前往学校申请复学，工作人员询问她的专业和年纪。当天学校正在举行招聘会，美兰带着简历去应聘，面试官看到简历上写的是76年，工作经验却只有1项，这让美兰非常生气。我被冻了20年，这也是无奈啊，还能有啥工作经验？想到了电视台欠他700亿，于是他去找东灿，要求他帮他安排一个工作。东灿与社长商量后，决定先让他做3个月的实习生，先回去制定3个综艺节目的企划案。之后，东灿询问他身体是否不适，美兰表示自己每天都感到很热，晚上热到无法入睡，空调都被他吹坏了。只有当初的那位博士知道如何解决，可惜现在博士因车祸失去了记忆，需要想办法帮他恢复记忆。实际上那次车祸并非偶然，是有人故意阻止冷冻试验继续。现在他们2人醒来，让一些人意识到博士没有死，他们打算从这2人这里寻找博士的线索。当天，美兰带着报告来到电视台，在给东灿发短信时发现还能发送表情，觉得非常新鲜。见到东灿便告诉他，现在的 IP 都非常神奇有趣。抬头见到自己与东灿太近，尴尬的向后退了一步。东灿看过美兰的策划后告诉他，策划不合格，需要回去修改，但看在你这么努力的份上，认定你实习生资格合格。随后东灿告诉美兰，博士现在在他家，带他一起去看看。但刚到地下室就遭遇绑匪，绑匪将他们扔进冷冻车，计划将2人冻到半死后再审问。前方绑匪正兴奋地报告给雇主，经过一场激斗，最终由美兰精准一击结束。之后2个绑匪驾车逃离，但这个地方实在偏僻，2人越走感觉越热，美兰体温升到33度后晕倒，东灿背起她向公路跑去，在东灿快要晕倒前，幸运地被一辆路过的车接送到医院。东灿告诉医生不用检查体温，直接注射退烧药，出了问题自己负责。之后冲到洗手间用冷水浇头，确定美兰安全后才松了一口气。此时电视台突然打来电话，这位男士消失20年后再次现身，受邀参加直播采访，向大家介绍自己是第1位冷冻人，但现在的体温只能维持在31.5度，我会持续改进这个项目的。这场采访立刻在全球引起轰动，各国都开始讨论这件事。下午，东灿给美兰发了职工证，告诉她只有表现好才能转正，要加倍努力。伸手摸了摸美兰的额头，美兰的心跳突然加快，然后又拿出一块体温手表，亲自为美兰佩戴，告诉她一旦体温过高就会报警，到时候需要立刻注射退烧药，让她随身携带。美兰在学校被一个男人拦住，那个男人说，我是你的初恋大黄。美兰非常惊讶，这人怎么又出现在自己面前？大黄在追求美兰方面很有一套，一看到美兰就认为她参加冷冻实验全是为了她。美兰瞪大眼睛说，你爱去哪去哪，以后别再见。说完就转身要走，但大黄不愿意就这样放她走，赶上前抓住美兰说，虽然我结婚了，但我一直在想你，希望能和你重启关系，我会回去跟老婆离婚。美兰没想到他20年没变，依旧是个渣男，不想再理他，准备离开。这时大黄直接抱住了美兰，美兰终于忍不住了，开始对大黄拳打脚踢，结果被带到了警局。在警局，大黄还为美兰求情，表示这是自己的初恋，自己愿意挨打。美兰差点又动手。这时东灿赶到警局，质问美兰为什么这么爱打人，说他连教授都打过，20年前因为初恋劈腿，他就被送进了警局，这次又是为了什么？美兰解释说，那人就是他的初恋，到现在还来骚扰他。东灿越说越生气，问他在哪，我进去再揍他一顿。找到后，东灿警告大黄，别再找美兰的麻烦。大黄显得很愤怒，你把我女朋友冷冻这么久，害得我人生一团糟，你有什么资格这么说？2人差点在警局里打起来，最后被众人拉开，没打成。东灿再次严厉警告一声，拉起美兰就走。美兰去找闺蜜继续吐槽，大黄这渣男竟然找到我，还想和我重修旧好，不知道哪个倒霉的嫁给了他。殷善听了尴尬得很，找借口上厕所离开。影子对美兰说，大黄的老婆就是殷善。美兰简直不敢相信，渣男竟然和自己闺蜜结婚了。当你发现初恋和闺蜜结婚了，你会是什么表情？美兰脸上写满不可思议，殷善竟然会嫁给这渣男，大黄今天还来找我复合，真是太狗血了。狗血到极点。殷善在家里酝酿情绪，大黄回家时他爆发了。第2天早餐时对儿子小黄说，我要和你爸离婚，你没有意见吧？小黄知道妈妈太爱大黄，表示如果真的离婚，会尊重他们的决定。殷善主动找美兰联系，约她见面。美兰先向殷善道歉，毕竟打了她老公，然后问她为什么会嫁给大黄。殷善开始解释，毕业那天大黄喝醉，自己怀了他的孩子。其实在美兰还没和他恋爱前，自己就已经爱上了大黄，但大黄并不喜欢自己，结婚后还经常外面乱来，这次自己实在忍受不了了，事情必须有个结果。美兰听了也觉得自己帮不上忙，只能静静听着。美兰刚回到电视台，
接到了学校教务处的电话，让他回学校处理这件事。主任问他为什么打大黄教授，美兰还没来得及说话，大黄抢先一步回答，还说美兰是他的初恋，表示自己有多么爱他，所以这不算是学生对教暴力，只是男女间的小事。美兰听了直摇头，这人真是什么人啊？但大黄不在意，说完就走了，留下主任们一脸困惑。出来后，美兰警告大黄不要再伤害殷善，大黄却说殷善不会因他受伤，自己虽然身强力壮，但内心脆弱如玻璃，表示很快会处理完这些事，叫美兰等着他。说完就离开了。美兰感到无奈，这人除了自恋，还真是碍眼，真是戏精。美兰气得直冒火，赶紧喝了杯冰水冷静下。此时被同学叫住，一看是自己小组的同学，没错，这人是小黄。但美兰并不知情，他问他为什么单独一人，同学说朋友去和女孩子暧昧了。美兰不明白暧昧是什么，小黄解释说暧昧是恋爱前的关系，还问美兰是否谈过恋爱或有过暧昧。美兰叹气，她确实谈过恋爱，但经历很糟糕，最后自己的闺蜜和初恋结婚了，而这两个人并不知情，结婚的正是小黄的父母。看着小黄的眼神，美兰觉得他可能也喜欢上了他。东灿在拐角处偶遇了美兰，直接抓住了她的手。为什么心跳这么快？不会真的是心动了吧？心跳越快，体温升得越快，超过33度就危险了。美兰询问需要注意什么，并告诉美兰如果真的太激动，就先用冷水来降温，并要求美兰随身携带给她的退烧针，实在降不下温就打针保命。下午会议，东灿决定按照美兰的策划方案做新节目，让人回忆20年前的经历。第二天，美兰和东灿一起去事先选定的地方考察，记录下合适的位置。两人不知不觉走得太深，手机都没信号了。东灿拉着美兰说太热了，要快点出去。越走越热，体温快到33度了，决定打退烧针，但美兰的针落在家里了，热得晕过去了。东灿看着自己唯一的一支针，决定让美兰用，自己体温到33度也晕过去了。过会儿，美兰醒了，看到晕倒的东灿很难过，他是不是救我而死？天突然下起了雨，东灿体温也在慢慢降低，降到31.5度时醒来。美兰看到东灿醒来很激动，直接吻了他。回家的路上，美兰不敢看东灿，但东灿心情很好，刚把美兰送到家门口，美兰解开安全带就要下车。东灿回到公司接到美兰电话，美兰一开口就说对不起，解释说当时以为自己会死，觉得快死了应该吻一下，结果没死，感觉很尴尬。东灿一脸茫然，这是需要道歉吗？但美兰以为东灿小气不接受道歉。晚上东灿发消息告诉他退烧针一天只能打1次，今天忘了说，因为自己今天也没精神。美兰纳闷为什么自己也没精神，难道是因为接吻的快乐太沉醉了吗？想到这儿，她不禁偷笑。第二天上班，小胖向大家通报，披露某电视台领导性骚扰的事件，影响极其恶劣，因此公司现禁止员工间的亲密接触。有员工问，如果女性被强吻算不算性骚扰？如果被强吻应该怎么办呢？听后两人都感到非常尴尬。事后美兰又找东灿道歉，决定从700亿元的补偿中扣除15亿以示歉意。东灿哭笑不得，那你为什么不多吻几次，直接把700亿吻光呢？你把我看成什么人了？美兰不知道该如何解释，反正已经扣了你15亿，希望你能接受这个道歉。说完他就离开了。东灿拦下他说这是自己第一次被人强吻，你却当做一场玩笑，你是不是在戏弄我？美兰害羞地说怎么可能，这还是我的初吻，觉得太丢脸了，所以才道歉。东灿问他如果是别人会不会一吻，美兰解释说当然不会。此时两人心跳加速，体温上升。东灿说那你就不用道歉了，这女人太惨了，被冷冻20年后才醒来。收到闺蜜的紧急信息，说手机坏了，急需500万，修好后立刻还钱。美兰看到对方知道自己名字，告诉闺蜜自己只有80万嫁妆。闺蜜说那就先打这些过来急救一下。美兰信以为真，直接去银行转账。转账完毕后，闺蜜的电话立即打来，让美兰帮忙给她朋友圈点赞。美兰惊讶，手机这么快就修好了。美兰心不在焉的来到警局，经警方了解，告诉她这是一起电话诈骗，问她是否未安装国家反诈中心 App。 即便下载了 App， 美兰仍心情低落，决定独自一人喝酒解愁，这让东灿非常焦急，电话一直打不通，直到美兰晕倒，手环才发出紧急警报。东灿接到消息后立刻沿着 GPS 打过去，发现美兰正坐在路边。东灿问她仅仅因为这件事就去喝酒吗？这样太让人担心了。美兰回答说不要因为我被冷冻20年就自责，不用自责，请不要再关心我，就算发生了什么我也不会怪你。说完他就要走，这句话让两人的心跳都加速了，手环像发电报一样不停地响。两人愣在那儿好一会儿，东灿觉得气氛有些尴尬，跑去买了2个冰淇淋来缓解尴尬。走了一会儿，美兰问东灿，新闻部的部长是不是你冷冻前的女友？你们还在一起吗？没在一起了。然后说我们2个不能再靠近，必须保持至少0.5米距离，否则会很危险。美兰在卫生间吐槽东灿，一会儿说喜欢，一会儿又要保持距离，让人心里七上八下。这时东灿20年前的女友夏英出现了，她警告美兰要小心保护自己的身份，不要给东灿带来麻烦。看来夏英还是很爱东灿。同时美兰家里也来了一个新租客，正是美兰那个无良的初恋大黄。美兰得知后差点叫出声，马上打电话给大黄的妻子殷善，说你老公来我这里住了，
殷善像战士一样，气势汹汹地来到美兰家。进门后先做了自我介绍，然后拿起平底锅直奔阁楼。大黄因为看到东灿送美兰回家，心生嫉妒，正好他们部门在招新人，他便录了个视频投给了节目组。员工们看到后议论纷纷。小胖得知后急忙找东灿看视频。东灿看完视频后去学校找大黄，大黄已经摆好架势。东灿与大黄交谈完毕后返回了电视台，到了门口发现美兰已经在那里等他。两人在美兰道歉之后一起坐在了大厅里。正巧这时候夏英走了过来，他看到东灿正用手摸美兰的额头。这是你之前说自己不爱自己的原因吗？但夏英也不是省油的灯，他写了一篇揭露美兰的文章，迅速在网络上爆红。文章中称美兰其实也是被冷冻过的人，还说他无耻地利用这种关系进入了电视台。美兰发现周围人都在用异样的眼光看他，他只能躲进屋内偷偷哭泣。东灿看完文章后发现美兰已经不在原地，找到他后直接与他对话。说完后他一把抱住了美兰，两人的关系因此更进一步。在东灿的开导下，美兰带着微笑走出了房间。小胖找到美兰询问这件事该如何处理，美兰表示她自己会妥善处理。小胖听后向领导汇报，告诉领导美兰并没有逃跑的打算。领导听后感到宽慰，但同时哭诉，感觉自己的前途一片黑暗。这件事情不好解决，阴云密布，对吧？阴云密布，看起来要下雨了，还是准备好雨伞吧。领导一听这话就火了，你这人怎么这么迟钝？你说的雨伞是什么？明说。小胖建议我们还是坦白，将当初的冷冻试验公之于众。领导听后气得直喷口水，他们两人失踪的消息是我们掩盖的，如果坦白，我们还怎么继续干？这时大家又收到了一篇文章的推送，这篇文章是美兰所写，她坦白自己是冷冻人的事实，由于冷冻太久导致与社会脱节，没有公司愿意聘用自己，因此与电视台达成了成为实习生的协议，这是自己因被冻20年而应得的补偿，而且她只是一名实习生，并非正式员工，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并给予鼓励。文章发布后，公众的观点迅速转变，美兰的危机也因此得到了缓解。即便是先前对她有成见的编剧也表达了善意，但由于最近发生了太多事情，美兰的身体感觉有些吃不消，她独自前去员工休息室休息。东灿找到了她，美兰对东灿表白了心迹，两人正要亲近，美兰的体温开始急剧升高，手环突然发出警报，两人只好停止。这名男子本来正准备驾车离开，却接到电话让他回去取文件。他刚走出不远，他原来是冷冻人项目的曹助理，之所以差点丧命，是因为某财阀的会长其实是个冒牌的，他想让被冷冻的真正会长永远消失，但他不知道试验基地的具体位置，所以打算杀掉所有知情人士。20年前他策划杀害黄博士，黄博士侥幸逃脱死亡，但人昏迷了20年并失去了记忆，现在他正在美兰家中休养。再次的失败让贾会长非常愤怒，同时黄博士正在美兰家中，这几天不断不小心撞到头，看来这也有点帮助。依靠这些零碎的记忆，找到了实验室密码箱内的文件，他被冷冻人试验的方案深深吸引。然后博士意识到自己可能遇险，于是把方案交给了曹助理保管。当他看到试验柜里真正的会长时，他的记忆瞬间全都恢复了。黄博士的直觉非常准确，在返回途中被人绑架，贾会长威胁他切断实验室电源，否则就杀害黄博士以及美兰和东灿。说完他还把黄博士送回了家门口。黄博士回到家后整夜未眠，第二天他去实验室告诉曹助理，曹助理离开后电话恰好响了，电话中是贾会长的威胁，他最终决定切断这里的所有电源。同时曹助理也联系了东灿，他叫正在外面考察的东灿和美兰回来。东灿在最后一刻阻止了电闸关闭，确定博士不会做出愚蠢的行为后，东灿急忙返回酒店。他此刻心情极度复杂，他敲开了美兰的房门，只要两人过于亲近，心跳加速，体温就会上升，这样可能会危及生命。那你在忍不住的情况下会怎么办？东灿和美兰决定进入浴室开启冷水，在冷水的物理降温作用下继续。第二天上班时，东灿的眼里满是美兰，他看到美兰和新来的实习生小黄关系很亲密，他立刻插话打断他们，宣布要开会，还故意说文件有问题，让美兰坐在他身边，趁机偷偷握住他的手。这一幕被简笔的同事看到了，同事惊讶地捂住嘴，难以置信他们竟然搞起了办公室恋情，而且还这么大胆。会议结束后，东灿拉着美兰到休息室，正要亲热时，小胖打电话进来了，他们赶紧躲到一边。小胖在电话中说他想跳槽到另一个电视台，还打算把他们策划的3个项目全部带走。东灿气得差点冲出来打人，幸亏被美兰及时阻止。下午美兰找到大黄向他介绍节目中需要注意的一些细节，并告诉他儿子小黄也在电视台实习。大黄得意地说，我儿子已经这么优秀了，想想他爸得有多厉害。结果被美兰痛骂不要脸。大黄刚走出办公室就遇到了小黄，小黄问他是否跟美兰有过恋情，大黄如实回答说他是我的初恋。你知道对男人来说初恋意味着什么吗？你现在还小，可能不太明白。说完便独自离开了，留下一脸困惑的小黄。回到住所，想起儿子所说的话，在儿子和美兰之间，他选择了儿子，收拾东西搬出美兰家的阁楼。这个决定无疑是正确的，因为此时美兰已经带着东灿去见他的弟弟。美兰说弟弟对他很重要，如果真的喜欢一个人，就会把他首先介绍给弟弟。终于到了节目的录制时间，节目录制过程非常顺利，大家玩得非常开心，特别是小胖居然和美兰的闺蜜搭上了，
深夜里，他们在那儿调情，让东灿看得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东灿和美兰一起畅想着未来，对体温能恢复到36.5度充满信心。毕竟黄博士的记忆已经恢复了，但他们不知道，夏英和贾会长正在秘密见面。他们究竟要做些什么呢？下集详细讲述。这个女人真是又可怜又可恨。她的男友坚持要参加24小时冷冻人实验，在昨晚刚求婚，第二天实验就出了意外，男友神秘的消失了，20年后才重新出现。夏英也已经20年未谈恋爱，大家都觉得新闻部长是冰山美人，没有人能融化她，却因为一些误解，使得东灿对她的态度大为转变，甚至明言现在看到夏英，心跳也不会加速了。此后不管夏英怎么努力都无济于事，直到他发现东灿和美兰的关系异常亲密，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是因为这才对自己无感。于是夏英找到了贾会长，用告知甄会长所在地作为筹码，让贾会长再次将美兰送入冷冻柜。他想让东灿也体验等待爱人的痛苦，以及自己变老而爱人依旧年轻的苦楚。贾会长得知此事后，立刻带人冲入实验室，却找遍了整个地方也没找到甄会长，拿着枪质问黄博士。黄博士表现得异常冷静，甚至还接了一个电话，他把一串数字告诉给曹助理。黄博士交代完后才被抢过电话挂掉。我们也不敢问为什么不早点抢过来，这大概是剧情需要吧。这时贾会长才意识到甄会长可能已被解冻，但黄博士依然沉默不语。贾会长无奈只好带走黄博士。这时东灿突然感到一阵眩晕，醒来时已经在医院躺着。曹助理向东灿说明，体内的低活性蛋白质开始变异，解毒剂的效果只有48小时。黄博士的实验日志中有记载，所以必须有黄博士的配合才能解决问题。但当他们赶到实验室时，发现里面一片狼藉。通过警局小舅子得到的情报，得知夏英最近常去见贾会长，东灿已经心中有数，来到贾会长的办公室，表示愿意用甄会长交换黄博士。经过一番试探后，得知博士目前安全，让曹博士安心制作解药。但看到美兰身上满是淤青，明白病毒变异速度在加快，东灿直接找到夏英，让夏英再次感到不安，拿起手机联系贾会长，要求他释放黄博士，否则就告发他。贾会长嘴角一挑，播放了一段音频。夏英想不到会发生这样的事，现在也只能依靠东灿自己解决。东灿开始自己想办法。注意这个，卷毛急匆匆来，递给东灿一个 U 盘，并告诉他内容已经处理好。U 盘里面究竟有什么？东灿插上 U 盘，认真观看。小胖突然闯进来，东灿迅速拔下 U 盘，合上电脑，然后用身体挡住，动作流畅如行云流水。询问小胖找他有什么事，小胖说已经找到了，曝光美兰身份文章的来源地址，地址是美兰闺蜜殷善的咖啡店。东灿叮嘱小胖不要告诉美兰这件事，也别告诉你女朋友。另一边，殷善感到很无奈。这时店里一位实习生表示要离职，说他本想进电视台工作，现在却觉得电视台很恶心很卑鄙。可见殷善并不知情，这是别人让实习生做的。晚上，东灿处理 U 盘中的数据，接到前女友夏英的电话。夏英坦白了和贾会长之间的交易，提到可能知道甄会长下落的曹助理可能现在面临危险，幸好及时通知了，让曹助理和美兰避过一劫。曹助理在美兰无意提醒下，想起了黄博士留下的那串奇怪代码，成功研发出了阻止细胞变异的药物。美兰第二天一大早就来到实验室接受注射，药物尚未经过临床试验，因此美兰决定先自行试验药效。幸运的是，一切顺利，两人体内的病变完全消失。不过曹助理还是提醒，这只是一种解毒药，他们的体温还需维持在31.5度，需要黄博士才能彻底恢复正常。东灿注视着美兰，心里更加坚定，必须打倒贾会长，救出黄教授。今天是综艺部新节目的首播日，节目的前半段表现出色，每位员工都认为这次稳赚不赔。然而屏幕突然出现模糊，揭露了20年前冷冻实验的秘密。贾会长为了彻底消除甄会长，设计让黄博士出车祸以制造意外，旨在无人能解冻处于冷冻状态的甄会长。没想到黄博士设法逃脱并解冻了甄会长，家里水管爆裂需要维修1周，女友家还有空闲的阁楼。上去后两人没控制感情，发生了亲密行为。此时手表的警报响起，两人的体温均不能超过31.5度，感觉气氛有些尴尬。东灿建议出去走走放松一下，房间里待不下去，于是带着美兰去了一家冰屋降温。两人觉得冰屋的温度也不算太低。这时两位大妈走了进来，然后又离开，前后不过短短10秒，但他们两人在里面却待了2小时才出来。出来时正好遇到那两位大妈，大妈们都惊讶的下巴都掉了，感叹年轻真是好。那天卷毛告诉了东灿一些事情，听后东灿感到内疚，之前一直认为夏英从未主动联系过自己，对他的态度过于冷淡。东风约夏英到天台谈谈，夏英坦诚自己没有坚持下去，为了事业成功而牺牲了原则，认为自己不值得被原谅。最后两人轻轻拥抱。正好这时美兰上楼找东灿，看到这一幕清清楚楚，伤心的她直接离开了公司，去找好友喝酒解忧。东灿回家后联系不上美兰，纳闷为什么她一直不接电话。他问南泰是否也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弟弟摇头说没有，他便给美兰打了电话，电话才响一声就被接通了。东灿只能在楼下等美兰回来询问情况，但美兰觉得还是冷静一晚，第二天再说。第二天面对美兰的追问，
东灿趁势追问，他说自己的妈妈已经知道他们在恋爱，想邀请他到家里做客，这让美兰不再生气，甚至有些小兴奋和紧张。妈妈知道东灿的女友是冷冻人后，非常不满。他说，按照狗血剧情，你们想让我分手，是不是应该先给我一个装满钱的信封？这番话让大家都笑了，这也是为了让东灿的妈妈开心，同意他们在一起。听了美兰的解释后，妈妈觉得美兰很可爱，第一次见家长的结果让大家都挺满意。晚上两人躺在床上却都睡不着，看着对方笑得像傻子，他们手拉手开心地蹦跳。为了不让楼下的家人听到，两人面对面躺在床上，开始聊起日常的事，但也仅此而已。因为两人的体温还未恢复，无法像其他情侣那样亲密。这一天，黄教授终于研发出了药剂。这次东灿没有告诉美兰，而是自己先试用了药剂。药剂新研发出来，还没经过临床试验，所以存在一定的风险，还需要1周时间体温才能恢复正常。才刚注射药剂，东灿心跳加速，体温上升，心脏感到一阵阵压迫感，持续了几分钟才得以恢复。大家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。这时，黄教授才给美兰打电话。美兰看到东灿虚弱的样子，感到心疼和难过。东灿安慰她，不久后就能像正常人一样自由生活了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应该高兴才对。东灿每天都在记录自己的身体反应。第3天，头痛和胸痛已经消失，但身体还在冷热之间反复无常。第4天，体温又升高了，东灿和美兰又回到了最初的冰屋。这次的感觉完全不同，嘴上说不冷，但身体却很诚实。1周后，东灿醒来发现体温恢复到了36.5度，他非常高兴，立即打电话告诉美兰，只等美兰也注射了药剂，再等1周，他们就能过上正常人的生活。但注射前1天发生了意外，在活动现场，美兰看到一个戴口罩的男人，他手持匕首向东灿走来。美兰看到后立刻跑过去，结果美兰被刺中了腰部，送到医院后伤口大量出血，医生说需要立即手术。黄教授立刻阻止了。美兰的体温只有31.5度，太低，不能进行手术，但回暖到正常体温需要1周。美兰在这种状态下最多撑24小时，必须再次将美兰冷冻，只有研制出24小时内让她体温恢复正常的药剂，才能解冻进行手术。在得到美兰父母的同意后，美兰被再次放入冷冻柜。东灿回到家，看着美兰送给自己的礼物，拿起里面的纸条，东灿终于忍不住哭了。第2天，东灿告诉家人他需要离开一段时间，提着行李箱来到美兰家，再次住进小阁楼。东灿并没有放弃，他每天都在努力生活，并记录下生活中的每一点一滴，经常去实验室看望美兰，等待他醒来。就这样过了3年，在日复一日的相处中，美兰的家人已经视他为家人。那天，黄教授打电话给东灿，告诉他药剂终于研制成功了。东灿和美兰的父母一起来到了实验室，黄教授说明了注射后30分钟便可以恢复体温，并立即进行手术，关键看美兰的身体能否承受。马上开始手术，焦急地等待了很久，医生终于出来了，告诉大家手术成功了，但美兰仍在昏迷中，不确定何时能醒来。东灿每天都在焦虑和不安中度过，每次只能在病房门口等待，担心感染病人无法进入病房。几天后，美兰的体温又开始下降，情况可能变得危险，黄教授不得不再次给她注射药剂。没有人知道会发生什么。美兰的父母在家帮她收拾行李。东灿突然醒来并快速出门，向黄教授报告他感觉美兰的体温在升高，急忙一起去看看。果然是这样，美兰的体温已恢复到36.5度。不久后，外出公干的东灿接到医院的电话，东灿匆忙赶往医院，看到美兰已经坐在凳子上，两人时隔3年终于重逢，一步步慢慢走向对方。他们紧紧拥抱在一起，尽管天空飘着雪，他们的心里肯定非常温暖。男人在会议中狂批下属的方案，甚至连自己的女朋友也不放过。但会后，美兰问东灿自己是不是真的变笨了，东灿急忙摇头，解释说那种场合下大家都被批评了，不批评2句就说不过去。美兰理解地点点头，告诉他自己确实还有很多不足，需要进一步学习提高。那天，东灿又带美兰回家做客，美兰表明目前还不想结婚，而且打算去国外深造，这让东灿很是焦虑。按照身份证上的年龄，东灿已经55岁了，虽然身体保持在35岁的状态，但也是时候考虑成家立业了。着急也是情有可原，但美兰就是不同意，她坚持要按自己的计划来，这样至少还要5年。在回家的路上，东灿拿出这3年来，记录下他想和美兰分享的所有事情，送给了她。他希望用这种方式来补偿美兰这3年的空缺。晚上，美兰看着这本日记，日记里记录了许多事情，体现了东灿每天的思念。美兰忍不住流下了眼泪。第2天，她告诉东灿她想通了，不想再和他分开，决定放弃深造。这时候，东灿却开始犹豫，他觉得这样对美兰不太公平。就在这时，东灿收到了一条消息：삼촌 뭘 그렇게 복잡하게 생각해? 그냥 둘이 같이 가서 유튜브해. 해결 방법이 있을 것도 같은데.